Can you see that? Shit! Holy shit! Oh my god! I can't believe! Oh， 各位观众，你可以看到这是真的龙卷风，在台湾出现龙卷风，我从来没发现过台湾真的可以生出龙卷风啊！有一次在离港，这边其实当天现在时间大概是下午。Oh my god! I can't believe, man! 6月19。 真的很夸张，居然有龙卷风！你们可以看到龙卷风其实大概很长大概长度大约哇，这真的太夸张了！天啊，这真的是龙卷风！你们可以看到这是龙卷风，在美国中州还有南部才会发生的，居然在台湾的现在在离港屏东离港乡真实上演。你们可以看到天空其实很黑非常黑，现在你们可以看得到很大一条，这个应该是龙卷风 F2等级的，你们可以看到现在非常大一条，你们可以看到哇 ，Oh my God, I can't believe, oh, unbelievable, oh my God, Holy, 天哪，太扯了，哦，不行，我忍不住往前一点。龙卷风出现在离港，你们有没有看到？在离港乡，你们这是真的在你眼前发生的，在离港乡，这真的太扯了！龙卷风。 在离港发生哦，这真的太扯了哦！现在下着磅礴大雨，可是我真的很不想错过这一刻。龙卷风在离港乡发生的，你们可以看到吗？在离港发生的龙卷风，这个哦 shit， 下大雨了 ，Oh my god！ 现在你们可以看到非常夸张，这真的是。 龙卷风 ，Oh my god！ 旁边就是离港大桥，你们可以看得到吗？你们可以看得到吗？就在旁边，离港大桥就在那边，在离港乡发生 ，Oh my god！ 下大雨，现在离港下着很大雨，你们可以看到吗 ？Can you see that? Oh my god! Oh my god! Shit！ 我真的没想到，原来台湾也会发生这种事情，而且这龙卷风的等级真的是非常强。现在下的大雨，我现在可能必须很可惜要退出，因为这个雨真的很大，非常的夸张。这个是名副其实的龙卷风 ，Oh my god！ 你们可以看到，真的是龙卷风哦，真的是。这个在屏东离港，屏东县离港乡。 现在外面下了大雨，我现在全身都湿了，因为现在我不知道为什么可以在台湾可以，我不知道为什么在台湾会发生这种事情，你们真的可以看得到 ，Oh my god， Oh my god， Holy shit， 龙卷风要接触桥梁了，龙卷风要接触桥梁了。 龙卷风接触桥梁，它现在哦 no， 它现在结构被破坏哦，它现在结构被破坏了。现在你们可以看到，龙卷风已经在肆虐离港大桥了，有没有看到？它已经经过离港大桥了Oh my god！ I can't believe， 我居然可以在有生之年看到龙卷风，而且在台湾，真的很不可思议这个龙卷风在持续的往离港大桥，大概是往离港的三步村走，真的是龙卷风。Oh my god! Oh my god! I can't believe. OK， 我要换位置，我要接下来骑到离港大桥上去追这龙卷风。
好的，现在你们可以看到龙卷风其实有一点消散，它已经往上了。刚刚它现在，我不知道现在它在肆虐哪里，但是你们可以看到，其实地面有刮起一些那个东西哈。你们可以看到龙卷风还想要持续升，哇，已经有电力被扯断了。你们可以看到有电线可以被扯断的情况。我们再拍更经典，龙卷风哈，现在你们在屏东里坎可以看到龙卷风，现在这龙卷风在慢慢消散，它现在。其实结构已经有点被破坏掉，那现在它现在席卷，我不知道是哪一个地方。你们可以看到地面上其实是没有龙卷风，只还有一些旋风在那边残留吼。现在龙卷风它现在慢慢的一直被破坏它现在一直想要往下吸，可是它现在没法，因为它的结构已经散掉了。Oh my god! I can't believe it! 哦，你们可以想这是屏东离港哦。你们可以看到吗？现在风。乌云都往那边去，其实我现在全身已经湿透，但是不行，这个是台湾真的很少见的情况，这只有在美国才会发生的。我没想到居然在台湾也会发生哦，你们可以看得到吗 ？Oh my god! Oh my god! Can you see that? 我从来不知道龙卷风居然会就在我家附近产生哦，这实在非常的难得。你们可以看到，现在其实很多云都会卷过去，但现在其实龙卷风它还想要撑，可是现在它的结构已经被破坏。你们可以看到下面，其实它下面是完全靠着它上面提供给下面的那个下线器有在撑而已。你们可以看到，哇，它也是非常哇，有东西被卷上来了哦 ！Can you see that? Oh my god! Oh my god! I can't unbelievable! Whoa! Whoa, man! Oh my god! 现在其实下着非常大的雨。现在其实下着非常大的雨，但是不行，真的是台湾很少见的。我决定现在先撤退一下。风还有雨真的太强了哦，非常的强，但是。Can you see that? Can you see that? Yeah, I can see. Yeah, oh my god. 有没有看到龙卷风 ？Oh my god. 龙卷风。哦，哦，你看，卖青大声。龙卷风7月你看，20号，对天顶降落来，你看。103年7月20号，在药厂旁边的龙卷风。你有传真过啊？只有隔條嘅條火啫，係之前嘅夾嘅哦。
种的物件要看。相当久的一个龙卷风。哦，弄的物件较快呀，较低呀，你看。渐渐上去了，哦，我架起来，我架起来。一条线很明显。唔通过啊，唔通过！我即摆先挡伫咧遮啊，伊即摆离迄个队啊，离迄个啥来顺行的所在啊。动的，你后壁小慢的。我无要紧啊，哎，无要紧，你偌大个，种细节嗰个好。哦，伊即摆要过你港行，我迄伫咧翕咧。过啊，我有看。哦，我一定个弄啊，这等后壁抱起你。帅啊，伊弄着你港桥帅啊。哦，更过你港桥。诶，佮架起哦，台湾的拢全拢。这搞歹啥物件话啊？你无会。迄条物件阻挡的。哦，你看夹左边啊。你毋知无伊咧？会较伊咧夹咧。伊若过，佮无物件，佮空挂就佮起来。但是伊行咧迄边总嘛加遐伊啊。这引电视就报啊。加久啊呢，前头拄啊加真几啊分钟啊。伫迄边形成的啊，行袂遐过啦。你嘛讲不至吧？离你港迄边不至吧？搁较远。哦，足大个哦，迄翕啊！是我车来的。哦，你尔有大啊！干喏，这包袱咱还要架起哩。恁来走啊！走啊！拢几好无？哇！你叫我去走诶，无带落出去。哦，你尔有大啊！哎呀，恁个啊！考你遮来啊咧！哎，对啦。哦，你尔足大诶！哇，恁遐哦足大，哦拢会准哦。我讲你早点走，你啊在做咸，我你讲下点搞嚟，我都惊快少鬼哟。哎呀，我呀，我做咸嘛。阿娘喂，你讲下搞掉，阿娘喂，你今日变下臭啊？我喂，加飞起来咧。哦，恁遐规只拢会准咧。到凤山机关是在家，车速并跑无效，后续的班。
住咱遮来咯。因为他用飞来就是要夹过来，伊要对咱遮走啊。他用飞来，一对飞来，你还要飞啊，对咱遮走过来。你看你前面的东西飞起来，你就赶快准备跑了啦。但我隔壁会晓吹无啊？佮夹起来啊呢？啊，你若走反正走只高啊。爸，头仔门迄关开啊，遐家了往来啊。